天需要的材料有2颗鸡蛋、1颗柠檬、1小碗蓝莓，还需要一些宝宝平时喝的奶粉。我们先来打鸡蛋，这里只需要蛋黄。鸡蛋液里面滴几滴柠檬汁。鸡蛋就搅成这样，微微发白，然后不太容易滴落就好了。蛋液里加3勺奶粉，这样上下搅拌。给奶粉和蛋液拌匀，不要太用力搅拌。先把鸡蛋装在裱花袋里。做蓝莓溶豆需要这么1小碗蓝莓、2颗蛋清、1颗柠檬，还有1点奶粉。一点水。先开大火。水开了，现在转成中火。打开盖子再煮一会儿。
再煮浓稠一点。蓝莓果酱也可以用现成的果酱来做，但是我觉得给小孩子吃嘛，最好是自己做，这样没有防腐剂，也没加糖，比较好。好了，可以关火了。果酱先放在锅里凉一会儿。蛋清事先放在冰箱里冷冻一小会儿，比较容易打发。滤网过滤一下果酱。好了，果酱里我们放6勺奶粉。把果酱倒入蛋白里。轻轻搅拌一下。好漂亮的紫色呀！这是头一次给如意吃蛋白，他以前都是只吃蛋黄。因为小月龄的孩子有的可能是对蛋白过敏，所以我一直也没给他吃。也打算用溶豆一点点试验一下，少量接触一下蛋白。把搅拌好的蛋白装入裱花袋。我觉得给孩子做吃的时候心情非常好，尤其看他非常喜欢吃的时候，就觉得辛苦都是值得的。如意属于比较挑食的宝宝，所以给他吃什么东西，他都是刚接触的时候觉得比较新鲜，喜欢吃，时间长了就不喜欢了。所以就要给它变着花样做。